各位朋友们，大家好，我是杨明达，欢迎来到康阳晚年。上周五金价收在4198元，市场一片欢腾，但我今天必须给你泼盆冷水。如果我告诉你，这价格背后藏着一个绝大多数人都不知道的秘密，一个关于隐形黄金的秘密，你还敢随便把手里的金子卖了吗？这个秘密就像金融市场的幽灵，它可能捏着未来财富的钥匙。记住，如果错过眼下，你错过的可能不是几十块的差价，而是让你的家庭财富翻身的末班车。等到明年，你或许要花多的人民币，才能买回今天你轻易卖掉的那一颗金子，到时就真的追悔莫及了。让我带你们回到那个关键的周五，当时我就在电脑前死死盯着屏幕，收盘前最后15分钟，气氛完全不对。我一位在市场里摸爬滚打了20年的老朋友，摘下眼镜嘟囔了一句：这不对劲，太不对劲了。我赶紧切到期货成交量的图，眼前的景象让我心里一咯噔。最后一根成交量柱子拔地而起，比那天任何时候都要高出一大截，这根本不是普通散户买得出来的动静。我们这些老交易员心里门清，能这么干的不可能是普通的基金或投行。这种在周末前不顾一切也要把仓位锁死的打法，只指向一种可能：有国家队在进场扫货。他们不像是在投资，更像是在为一场即将到来的严冬囤积最后的、最可靠的粮食。价格最终定格在4198元，市场一片寂静，那个数字挂在那里，不像一个价格，倒像一个无声的警告。一个神秘的东方买家，用最直白的方式，在收盘前向全世界宣告，游戏可能要换玩法了。那个周末，没人能睡踏实，因为大家都知道，周一太阳升起时，我们面对的可能是一个全新的牌局。那么，你平时在新闻里看到的那些官方数据，就是全部真相吗？今天，杨明达就来撕开一道口子，让你看看水面下到底藏着什么。根据公开信息，我们国家的黄金储备大概是2300吨左右，很多财经媒体都报这个数，听起来不少，对吧？但如果我告诉你，这可能只是冰山露出水面的一角，是故意让你看到的部分，你会怎么想？他们只有一个使命，作为压舱石，在关键时刻发挥定海神针的作用。所以，如果你还只盯着那2300吨的数字来做判断，那你看到的可能根本不是完整的牌面。好了，现在让我们扮演一回金融侦探，线索就藏在全世界都看得到的公开贸易数据里。我们的第一个关键证人是瑞士。为什么是它？因为瑞士是全球黄金最重要的精炼中心和转运站。全球超过 70% 的金矿石或旧金饰都要先运到瑞士，被熔炼、提纯、铸成标准化的金条，盖上瑞士精炼厂的徽记，然后才能运往世界各地的买家手里。所以，瑞士海关的黄金出口数据就像一本全球黄金流动的航海日志，清清楚楚记录着每一批黄金的终点站。这些消失的黄金，首要目的不是投资升值，而是战略储备，是生存物资。他们不是为了在旧体系里赚多少钱，而是为了在新秩序建立时，手里有分量的筹码。很多人想不明白，既然手里有牌，为什么不早点亮出来？为什么要藏着掖着？朋友们，如果这么想，格局就小了。这恰恰是极高明的战略智慧，韬光养晦，静待其时。所以，现在的隐藏不是害怕，而是在为一场可能到来的金融格局变化做准备。你可以把它理解为一场静默的财富转移。他们在做什么？他们在用那些可以不断印刷出来的未来价值存疑的信用货币，悄无声息的、持续的从全球市场上换走实实在在的、永不违约的实体黄金。每一次从国际市场上吸纳1吨黄金，就等于为自家的财富堡垒多加了一块金砖。这不是短线的投机，而是一种长线的、国家层面的资产配置。当旧有的货币巨轮开始出现裂痕时，他们要确保自己手里握有的是最坚固的救生艇。他们不说，只是默默地做。等到旧体系的矛盾积累到一定程度时，真实的实力自然会显现出它的分量。到那时，全球资产的定价逻辑都可能被重新书写。你现在能理解为什么金价看似被各种因素压制，但实体黄金却始终在全球范围内被争相囤积了吗？
因为这场无声的布局可能已经到了非常深入的阶段。这就是为什么我们看到东方大国在持续增持黄金的同时，也在有条不紊地调整其持有的美债规模。这两个动作是一体两面，这是在用真金白银的行动向市场传递信号。别以为这只是情绪，你看看金融市场最敏锐的指标，那个被称为经济衰退预言家的国债收益率曲线已经发出警告多久了？当短期借钱利息比长期还高，这就像金融体系亮起了最高级别的红灯。很多人还觉得这些大国博弈、金融变局离自己很遥远，是新闻里的事。但今天，杨明达必须用一个过来人的视角，给你一个非常具体又残酷的推演。请记住，2026年这个年份，它可能会成为黄金投资逻辑彻底改变的一个分水岭。你现在觉得4198元的价格高得吓人，我告诉你，到了2026年，这个数字可能会让你怀念，觉得那是再也回不去的便宜价。那一年，黄金可能会完成一次深刻的属性蜕变，它不再仅仅是你结婚时买的3金，也不再只是富人手腕上的装饰品，它可能会被赋予更强的金融战略属性。这意味着什么？这意味着黄金的买卖流通可能会受到比现在更严格的关注和管理。你可以想象一下那个场景，未来的某一天，你去买黄金可能不是走进金店随便挑，而是需要遵守更复杂的规则。柜台上可能贴着告示，写着每日限购的克重。这不是危言耸听。当一种资产被全球主要经济体共同提升到战略储备的高度时，对它的跨境流动和民间大规模囤积进行必要的规范，是国际上的常见做法。所谓的财富分层，往往就在这种时候悄然形成。持有实体黄金资产的人和只能持有不断稀释的信用货币的人，可能会被划入两个不同的财富轨道，而这条轨道的分界线，正从现在的4198元开始，向上画出一道陡峭的曲线。我必须在这里给所有康养老年的观众敲响警钟，下面的内容可能直接关系到你的钱袋子。你们以为看到金价要涨，就可以闭着眼睛冲进去，然后一路躺赢吗？错。作为一个在市场里看了几十年风云变幻的老兵，我告诉你，大资金最喜欢也最擅长在真正的主升浪启动前玩一手假摔，也就是我们行话说的洗盘。如果下周一开盘，你看到金价没有像大家期待的那样高开高走，反而从4198元掉头向下，跌到4150，甚至瞬间刺破4100元，你会怎么办？赶紧把手里的黄金筹码抛掉，还庆幸自己成功逃顶，这正好就掉进了陷阱。记住老杨一句话，坑挖得越深，后面的行情可能走得越高。这个深坑就是主力资金清洗浮筹，同时也是他们自己最后上车的机会。所以，当你看到看似恐怖的大跌时，你一定要学会反向思考，这未必是风险，这可能是市场留给有心人的最后一次以相对低价上车的机会，是天上掉下来的黄金坑。所以，千万不要因为一时的恐惧，就交出了你手里那张通往未来的宝贵门票。好了，现在我要讲点真正在金融圈核心地带流传，但永远不会写在公开报告里的东西。你们很多人觉得自己在投资黄金，买了黄金 ETF、银行的纸黄金，或者黄金期货合约，你以为你拥有了黄金，对吧？我告诉你，你可能只是拥有一个美丽的幻觉，甚至是一个随时可能破裂的泡沫。伦敦金银市场协会的交割库库存已经不像过去那么宽裕，提取实物的流程有时会变慢，这就是风暴来临前最值得警惕的信号之一。一旦某种恐慌情绪被点燃，当越来越多的人意识到自己持有的可能只是一张欠条时，交易所和银行会怎么做？他们可能会援引不可抗力条款，暂停实物交割，然后用现金来结算你的合约。但那个现金结算价会是恐慌性抢购发生后一飞冲天的金价吗？不会，它很可能是挤兑发生前那个被操控的相对低位的价格。到那个时候，你手里的纸黄金合约可能真的就变成了一张写着数字的纸，是你财富被无形蒸发掉的凭证。很多人觉得金价涨到$10,000是天方夜谭，是疯子说的话，那是因为他们不懂金融史。
让我以历史观察者的身份告诉你，我们现在身处的时代，简直就是1971年的加强重演版。1971年8月15日，美国总统尼克松突然宣布美元和黄金脱钩，这就是著名的尼克松冲击。他单方面撕毁了美国对全世界的承诺，一夜之间，二战后的全球货币体系基石崩塌了。结果是什么？黄金价格就像挣脱了枷锁的猛兽，从被长期压抑的$35，在随后的几年里一路狂飙，最高冲到了$800附近，涨幅超过20倍。现在让我们回到2025年，你觉得现在的世界比1971年更稳定，更让人安心吗？错了，现在的基本面比当年要复杂和严峻得多。当年的美国国债是多少？现在是多少？是一个让人头晕目眩的天文数字。当年的地缘政治冲突有现在这么错综复杂、火药味浓吗？你打开任何国际新闻都能感觉到，当年还只是美国一家耍赖，现在去美元化，几乎成了全球多国心照不宣的共同动作。历史从来不会简单重复，但它总是踩着相似的韵脚。既然当年一次相对单纯的脱钩事件就能让金价暴涨20多倍，那么在今天这个债务更高、冲突更甚、信任更脆弱的超级复合型危机面前，你还觉得黄金价格的想象空间仅仅止步于几千美元吗？不，这不只是预测，这是根据历史剧本和当下现实推演出的一个可能性。黄金的下一站$5000或许只是中途的一个驿站。很多人看到4198这个价格的一反应就是太贵了，涨了这么多，肯定有泡沫。但请你思考一个最根本的问题，为什么全世界最顶尖、最聪明、掌握信息最全面的那群人，各国的央行行长们，却在这个你认为的山顶上，像疯了一样持续的、不计短期成本的买入黄金？看看数据吧。不光是我们中国央行连续多月增持，像波兰央行、新加坡央行、印度央行等等，过去几年都在持续增持黄金。你真觉得他们集体犯傻，在追高投资吗？大错特错，我们必须重新定义他们的行为。他们根本不是在追求短期投资回报，他们是在为整个国家购买终极保险。而且是那种一旦全球金融体系出现极端情况能够救命的保险。这背后是一种普通人难以切身感受的深层次的忧患意识。这些央行行长是什么人？他们就是掌管国家印钞机的人。这就引出了一个最直击灵魂也最让人后背发凉的问题，连亲手印钞票的人都对自己印出来的钞票的未来价值感到担忧，开始用真金白银来对冲风险。你一个辛辛苦苦挣工资、存银行的普通人，为什么还要对你银行账户里那一串随时可能被稀释的数字抱有绝对的信心？他们买黄金，首要目标不是为了让外汇储备增值20%，而是为了防止国家财富在可能的巨变中归零。这是一种面对系统性风险的防御性生存策略，而不是进攻性的盈利策略。当一艘巨轮的船长们都在默默检查救生艇是否完备时，你作为乘客还能安心地在甲板上晒太阳，觉得旅程一定会风平浪静吗？他们知道的、看到的、担忧的，远比新闻头条告诉你的要多得多、深得多。过去几年，你可能听去美元化这个词听得耳朵都起茧了，感觉它像个政治口号，离我们的生活很远。但我要告诉你，这个概念正在从口号变成一步步落地的现实行动。而这套行动方案里最核心的武器之一，就是你也许听过但未必重视的金砖国家支付系统。别把它简单理解成另一个支付宝或者 SWIFT， 这不是商业竞争，这是一场围绕国际结算体系的正面攻坚的货币战争。这个系统的目标非常明确，就是要绕开以美元和美国银行体系为核心的全球结算网络，在金砖国家内部建立一个独立的、不受单一国家控制的贸易和金融往来通道。这是在挖美元霸权墙角的工程，而且动用了国家的力量。但真正让传统金融中心那些老牌玩家坐立不安的，不是这个系统本身，而是一个致命的传闻，或者说可能性。这个新的结算体系，未来有没有可能以某种形式与黄金的价值挂钩？现在你明白那个传说中的规模巨大的战略黄金库存，可能真正的战略用途是什么了吗？
它们可能不仅仅是为了储值保值、对抗通胀，它们可能是为了给一个潜在的新的区域性甚至全球性货币体系提供最原始的、最坚硬的信用基石。它们是这个新体系的定海神针。想象一下，当今美元的信用本质上是基于美国的综合国力、军事霸权和全球使用习惯，它是一种没有实物抵押的信用凭证。而一个若隐若现与黄金储量挂钩的金砖结算单位，从概念诞生的那一刻起，就带着数千吨实体黄金作为背书。这不是纯粹的信用，这是信用加实力的复合体。在金融博弈的世界里，这就构成了终极的威慑力量。当一方明确拥有这种武器时，整个游戏的谈判筹码和规则制定权都会发生微妙变化。一旦这个体系开始有效运转，哪怕初期只覆盖成员国之间的一部分大宗商品贸易结算，黄金的内在价值就会被市场彻底重估。它将不再仅仅是伦敦或纽约期货交易所里那个被杠杆资金和投机盘来回炒作的数字符号，它的价值将部分回归其人类历史上扮演了数千年的角色，终极的、跨文明的财富等价物。那数千吨甚至上万吨的战略库存，就是支撑这场潜在价值重估的基石。而我们可能正处在这场巨变的前夜。讲了这么多宏观的、国家层面的大棋局，你可能觉得头皮发麻，觉得离自己柴米油盐的生活太远了。但现在，杨明达要切换到一个家庭理财顾问的角色，给你一个最直接、最关乎你钱包的紧急提示，忘掉那些长期看好的模糊说辞。我们现在要讨论的是一个可能以月甚至季度来计算的时间窗口，普通人还能以相对自由、便捷的方式配置实体黄金的最后窗口期，很可能只剩下不多的几个月了。为什么是几个月？我给你一个所有冰冷的经济模型都会忽略，但却深深植根于我们文化基因的时间点，2026年的农历春节。从现在开始到明年春节前，可能是你最后最宝贵的从容布局的时间。你可能不了解一个传统节日如何能对全球金价产生影响，让我为你解读其中的文化金融逻辑。每年春节都有一股稳定而显著的东方需求涌入黄金市场，这源于中国人买金过年的传统习俗。这并非玩笑，而是一种融合礼仪、祝福、传承与财富观念的长期需求。过年为家人选购金饰，为孩子准备压岁金，为自己增添金气，既寓意吉祥，也是实实在在的财富积累与传递。这种季节性需求高峰，每年都会规律性的消耗市场上大量的实体黄金。现在，将这一场景叠加到当前的全球背景之下，各国央行持续增持，伦敦与纽约的金库库存并不充裕。更值得关注的是，假设那个重要的东方市场参与者选择在春节这个举国欢庆、全球注意力相对分散的时间点，以低调方式更新其黄金储备数据呢？例如，在某个季度报告的附录中，将储备量向上调整，市场反应往往迅速。当你正与家人共度团圆时光时，国际金价或许已在电子交易中显著上行。因此，时间脉络清晰可见，未来几个月可能是市场变化前的平静期。你可以借此窗口，在春节购金潮全面展开之前，以相对平稳的价格，从容地为家庭资产配置加入黄金这一稳健组成部分。等到春节前后，媒体报道各地金店人流增多，投资金条需求上升时，你会意识到早期从容布局的阶段可能已经过去。那时的金价或许将面临不同的市场情绪与供需格局。各位朋友，需要理解的是，在充满不确定性的环境中，持有一定量的实体黄金，主要目的并非获取短期价格波动收益，而是为家庭财富增添一份保障。你手中的那些黄金，不仅是一种资产配置，也是在面对未来可能出现的经济波动时，为家人提供的一份踏实与安心。当市场出现较大波动时，别人手中持有的可能是一些价格起伏较大的金融资产，而你和你的家人能凭借这份实实在在的持有，获得一份难得的稳定感。这也是可以传承给子孙的一份具有长期价值的资产。最后，我们不妨做一个推演，如果上述情境成为现实，市场可能会如何反应？想象这样一个场景：清晨醒来，手机弹出全球主要财经媒体的消息，
中国人民银行更新黄金储备数据，总量调整为 XXXX 吨。随后几个小时，全球金融市场可能出现显著波动。首先反映的可能是黄金报价系统。纽约和伦敦的黄金期货市场开盘后，买盘可能积极，卖盘可能谨慎，价格可能出现跳空。与此同时，外汇市场也可能随之波动，美元指数可能出现调整。需要认识到，这不单纯是一个经济数据的更新，这更像是在金融格局演变中，一方展示了其长期积累的战略储备。大量的黄金储备始终是一种稳定器，它的意义不在于日常交易，而在于其真实的存在与规模。当数据正式公布时，它不仅代表一项资产，也是对现有货币体系多样性的一个注脚。讲了这么多，我知道很多人现在心情复杂，手上为配置的感到紧迫，已配置的也关注变化。请保持冷静，市场始终处于动态之中，现在仍是思考与规划的时间。接下来，我将切换到实际操作建议，为你提供一套普通人可参考的、简单明确的配置思路，建议你记录下来或收藏备用。第一，选什么类型？首选，也是我建议的核心，是实体金条或标准金币，不是指黄金、黄金期货等衍生品，而是你能实际持有、自行保管的实物。特别提醒，可优先考虑小克重规格，例如10克、20克、50克的金条或标准金币。第二，避免什么类型？尽量不要将溢价较高的黄金饰品作为主要投资配置。金店里的首饰工艺精美，具有佩戴价值，但请记住，我们此时讨论的是家庭资产配置，而非单纯消费。第三，为那些具有一定风险承受能力，并希望争取可能超越金价本身涨幅的投资者，提供一个备选思路。黄金矿业公司的股票，可将其视为黄金资产的联动型工具。金价上行通常有利于矿业公司的营收，而开采成本相对固定，金价上涨带来的额外收入可能提升公司盈利，从而可能推动股价表现。最后，也是最核心、最值得坚持的配置策略，如何执行？我推荐一个简单而有效，能长期平滑市场波动、克服人性弱点的办法，叫做定期定额配置。朋友们，我们探讨了这么多，从市场现象到数据逻辑，从历史规律到未来推演，其实核心只有一句话：我们正处在一个经济格局持续变化的时代。我们如同站在岸边，无法改变潮汐，但可以决定自己是否做好应对准备。那规模可观的国家黄金储备，正是我们在这一变化过程中可以倚重的一份长期稳定资产。请记住，当市场出现剧烈波动时，所有建立在复杂信用链条上的金融资产都可能面临价格重估，而你今天持有的，即便是几十克、100克实实在在的黄金，就是你家庭财富中的稳定组成部分。它不是让你迅速致富的工具，而是能在不确定的环境中，为你和家人的生活增添一份保障的资产。这不是短期投机，而是为你所关爱的人的未来所做的一份长远规划，是一份值得传承的实物资产。别让过去的观念限制你对未来的布局，也别让一时的犹豫影响你为家庭构建长期稳定的资产配置。我是杨明达，我们在康养晚年，下次再见。